Macabella， 你们觉得爱是什么？爱不只是一个感觉吗？那我觉得呢，爱应该是包容吧。爱是就是天天看到我的女儿长大。我觉得爱是煮东西给我心爱的人吃。对我来说，爱是对自己热血的东西有一种执着。You wait.